7月28号，有网友扒出邓伦当年初到北京的时候拍过 MM 豆的广告，并晒出了一张广告截图，并称是邓伦人生的第一个广告，赚了1500块。照片中邓伦与其他两位演员同框，笑容腼腆。据悉那时候的邓伦还在读大四，看得出十分轻松稚嫩。邓伦也曾在某杂志访谈文里说到了接广告的故事，并提到了这人生中第一支广告意义非凡。芒果捞新闻，从无人问津的小演员到现在家喻户晓的大明星，没有谁会随随便便成功呀，不倒。